Welcome back to my vlog. 今天呢是我准备回台湾的倒数第一天，然后我现在的时间是大概晚上的11:30，然后我行李的整理进度是零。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的行李箱在哪儿呢？他在那里。我明天是下午3:00多的飞机吧，但我也是不能再继续拖延下去了。我要怎么把它拿下来呢？停止了。有没有这么累？我的行李箱已经沉泊在上面很久了。To ask a question if you happy, girl. I change your mind anytime in this happy world. Let's go and kick it, you and me, and see what love unfurls. Cause girl, I bet you love some tugging on them lovely curls. Hold up, a week up after that, believe we started dating. My heart was racing, but never felt my time was wasting. My mind was chasing, ain't no debating. I'm feeling you.Trying to get together, figure out what to do. Even after some disasters, we were making it work. But never did I ever think that you would do in the dirt. 各位，给大家稍微看一下现在的进度。我的行李箱呢，还是没有打开。不过我已经大致上要把带回去的东西先摆出来了，是不是一片混乱？大家看。但是呢，我跟大家说，这个是有一个条理的。首先呢，这一区是衣服，我有先大概折了一下。这个是我基本的 skincare 跟就是保养的小用具。然后这边呢是我的化妆袋，这边主要是卸妆、洗脸跟头发的东西。然后有我的指发夹啦，然后这边我平常吃的 supplement， 然后隐形眼镜、一些电脑用品。这是我的麦克风，回去录 podcast 的。然后一些配件啊，包包，然后这个是要带回公司的电脑。然后我想说我要隔离14天，所以我带了2本书。差不多 pack 好了，就是一大一小，是不是看起来井井有条呢？然后我现在要来 check in。其实你知道，真的太久太久没有要 travel 了。我现在突然跟我说要去机场要 check in， 要检查行李，我好像有点忘记那个整个流程大概是怎么样。以前工作3天2头就要飞，现在已经完全不记得了。我现在找一下信，因为我记得他有寄信来叫我。Checking. Manage my trip, Hong Kong to Taipei. Yes. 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但他们现在是没办法选位置跟吃的东西的。不过我是没差啦，才1个多小时而已。然后要填一个 Passenger Health Declaration Form. 换了护照之后就不记得护照号码了。Checking 完成。Rainy days don't seem so wet. Stormy nights don't stay. From the moment that we met, you were the way.Oh, this could be the best thing that I'll ever know. Talk for hours and never slept. Two silhouettes on the concrete steps.
watch the sun as it slowly crept from the horizon to the place we met. Oh, this could be the best thing that I'll ever know.是多少？新冠状病毒核酸测试结果确认书，怎样确认怎样等下我他同事太想我，我今天又进公司了。 Anyway， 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方位。我的左边呢变成 Crystal， 然后我的前面是 Witty。 我每天都会观察他今天戴什么帽子，他最近买了很多顶的那个渔夫帽。欸，这个角度很不错，光线 everything， 后面还有一点绿色的植物，还有白色的墙吗？还有 amazing。 我也想飞。我可以飞吗？我可以装进你的行李箱里面吗？我现在瘦了一点点。没有，塞不下。你想进这个吗？不是啦，你可以试试看外面那个，那外面那个超重的。外面的我可以吧？超重。如果真的是要尸体的，应该是可以。请问我们为什么会讨论到尸体啊？大家拜拜。我帮你把脸遮住了。小姐，你还好吗？很 exciting 耶，拿那个行李箱。我相信你们都很想我的。别说出来好吗？哇，你这样超重哎！超重啊！你是多少 kg 啊？是不是，是 overweight 的。我一定会 overweight 啊！我有很好的同事。拜拜。那个有啲重。可唔可以打滑？啊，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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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出声出声。No matter how far, no matter wherever you are, I'm with you.Deep in your heart, my love, I'll stay. When I'm away, no matter how far, no matter the way, no matter the pain, heartache, I promise. All of those lonesome nights apart.人潮真的少了有100倍吧，这么多吗？然后店基本上都关门了。爸爸通，哎，是什么吗？我现在已经到我的登机口了。
然后虽然应该不太有很多人需要这方面的资讯，大概跟大家讲一下我这次要回台湾的一些程序好了。首先当然就是订机票，然后在三天前你要去做核酸检测，要测出来是阴性才可以上飞机。然后在 check in 之前你要先做一个航空公司的变相是健康申报表，然后如果你要回台湾的话，台湾当地也会有自己的健康申报表，你要事先先填好，你到时候才可以入关。再来就是回台湾你要出示你已经订好14天防疫酒店的确认书。 Anyway， 顺利的到达我的登机口，我现在大概还有一个多小时的时间，所以我应该就工作吧。虽然说我今天已经请了假了，我今天请假回家，但是我现在没有事做，所以Mama, you promised you're willing to fight. Dad, be patient, offer to find the reason I shouldn't blow out my mind.I don't love the way you treat me when you stoop. In a perfect world, you take me as I do. And I'm ashamed to say you paid for all my dues. I still got love for you. Been a couple days since I ran it back. I've been out of town on my fanny pack. Eyes wide open when I laid down.Try to build me up, but I stayed down. Summertime, suicide. Who am I? Do or die? Did you decide? How do you define the new design? The mood is mine. I'm out of line, and it's taking over you. No mistake in that I knew. All the pain I caused for you. All the pain I caused for you. I'm ashamed to say it's true. Almost told you that I.I don't love the way you treat me when you stoop. In a perfect world, you take me as I do. And I'm ashamed. 好了，哎，不用碰，我都帮你烫好了。对，好的，谢谢你。好。我下次想要赶快洗个澡，然后等下吃晚餐。外面的世界，我们14天后见，拜拜。好的，各位，我终于已经到了我这次住的防疫旅馆，很快的跟大家做一个 room tour 好了。如果你觉得无聊的话，可以 skip 这段没关系。但是既然我在这边要住14天，就给大家看一下好了。那首先这边就是大门，然后进来之后这边有一个蛮大的这个区域。然后顺带一提，我今天的行李大概已经被消毒过10次吧，然后我的身上包括脚底应该是大概有30次之类的吧。是这样子一个其实蛮宽敞的房间，有一张 king size 的床，然后很简单的桌子啊、衣柜，然后还有窗户。窗户是我这一次就是有特别想要求的，因为如果没有窗户的话，感觉真的会很像在监狱里面，所以我就是有个窗，虽然不知道能不能开，但是就至少可以看得到外面这样子。有个造型很酷的灯啦，然后这边往前走，然后这里就是我的浴室。比较特别的是，这次在订的时候他说，这里剩下一间边间的这种无障碍客房。对，所以其实算是有点小小的赚到吧，因为无障碍客房的那个地方稍微比较大一点点。哎，我的 room tour 完了耶。给大家看一下一些就是只有防疫旅馆会有提供的东西吧。首先他们是用茶子堂的洗手乳跟乳液，然后这边有像酒精啊、洗碗巾跟洗衣粉，就是可以，哇，我要自己洗衣服是不是？这边有一些丢垃圾的指示，然后还有环保垃圾袋，然后这里有一箱的水，大概这样子。这个是我简单的防疫旅馆 tour， 然后我先来。这个灯光有一点shit，但是大家忍耐一下，先消毒一下我的手机。现在是晚上8点，然后我今天都还没有吃过任何东西，除了早上你们大家看到的那杯咖啡之外。其实我刚刚在机场有买了两个蛋挞，但是我觉得在机场很不想要摘下口罩，所以我就一直放在包包里。那我现在来吃防疫旅馆的第一餐，这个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什么，闻起来有点
泰式的感觉，有一个饭盒啦，有青菜、凤梨，还有一个小美冰淇淋。香港的朋友知道小美冰淇淋吗？这个真的是台湾人共同的童年回忆。哦，是咖喱，是咖喱，我猜对了。嗯，然后稍微工作了一下，就是我昨天是昨天吗？对，我昨天去给人家按摩嘛，然后他按我那个头啊，我整个痛到现场飙泪。阿贼就跟我说，你看你就是平常熬夜吼，平常累积的毒素有多少，你现在就有多痛。然后我就整个被震撼到了，因为我昨天真的是太痛了，我现在整个太阳穴这样子往后都还是酸痛的。哦，我现在没有戴眼镜，完全看不到荧幕里面我长什么鬼样子。然后我这次回来总共带了四个 supplement， 然后全部是好在乎的。第一个是叶黄素、鱼油跟蔬果蔬效，最后一个是这个舒眠的 supplement。现在的时间是晚上的10:45，但是我觉得我现在的 HP 值应该在就是5%吧，所以今天我决定就看个几页书，应该就去睡觉了。好啦，大概就这样子，我要来去休息了。再会各位，拜，谢谢大家收看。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 you don't know true love until